直行的啦，那个要直行的念，寿喜贺，寿喜贺，这个青菜营养高，气味新鲜，食得饱。寿喜贺，寿喜贺，无油分炒吼，芒啊，无辛少，容易消化，胃肠好。寿喜贺，寿喜贺，没有人心不急躁，清心肝药烦恼，烦恼之少，烦恼少，烦恼少啊。寿喜贺，寿喜贺，清口咸活无嫌早，免结冤家，业济讨。寿喜贺，寿喜贺，后生学问功德多，延寿消灾乐多多。寿喜的念嘛真好。